这天，漂亮国国会办公室，国防部长急匆匆走来，国会大佬静静地坐在办公室里。听说兔子甲又下水一艘航母，是吗？这艘航母满载排水足足80,000吨啊，太牛了，是吗？搭载了还是直流电磁探射器，我们弱爆了，是吗？武器超级先进，是吗？听说还有新了舰载机，脚喷机听到都吓坏了，是吗？你除了会说是吗，还会说点啥？然后呢？气死我了！我要揍你！我错了，不要打了。可以好好说话了吗？你说这么多，到底想要干嘛？简单了很。什么？我想了一整夜，满脑子都写着两个字：搭建。